三只狗狗跟着主人走啊走，看起来是轻松散步中，但事实上它们正在工作。波兰克拉科夫机场这里三只狗狗是治疗犬，每周一三五都会在机场巡逻，目标是什么呢？就是可可爱爱的走来走去，让大人小孩都能开心抚摸，尤其登机口前的人气更高。像这样抚摸狗狗，能降低旅客飞行前的焦虑，也能舒缓长途旅行后产生的负面情绪。克拉科夫机场从2019年以来就实施治疗犬计划，透过狗疗法来帮助乘客减缓焦虑和压力，是欧洲最早实行这个概念的机场。如今包括英国和加拿大等国机场也都有治疗犬的存在，为旅客提供温暖的支持。其实狗疗法属于动物辅助治疗的一环，也常被用于疗养院、医院或学校，为有社交障碍或是精神疾病者提供安慰和支持。广泛用于旅客吞吐量大的机场，也是造福广大人群的一种好方法。中央社综合报道。